大家好，我是黄瓜克隆者朱教授。几天前给大家分享过一个好消息，物培箱里扦插的黄瓜枝很多已经生根了。今天检查一下，发现又有好多枝条长根了。我整理了一下，一共有5根枝条生根，还有6根没动静，这已经非常不错了。原来的一颗黄瓜眼看能变出这么多。顺便提醒一下，扦插一定要做一个温室的，原来我没有这个概念，导致了矮化番茄和一些扦插的翻车。终于在血的教训之后，我明白了，扦插植物必须用小温室 hold 住水分，哪怕是用个塑料袋也行。我每周会对物培箱清洗一次，换成新的自来水，并且在里边加一点点的草木灰水，算是提供一点点的营养和抑制细菌的作用吧。虽然这些黄瓜已经生根了，但它们依然非常脆弱，这个物培箱不是长久之计。第一是这个物培箱里没有营养液，它们在这里营养跟不上的。第二是黄瓜一些老的部位，比如说叶子，已经在可见的速度枯萎腐败。物培的高温度高湿度环境是细菌的温床，需要尽早转换成对它发芽有利的水培环境，并且把发芽的芽点暴露在空气当中。于是我给已经发了根的5个黄瓜枝换了新家，并且做了个小手术，剪掉它们已经腐坏的枝叶，把生长出来的根须浸入到营养液当中，把芽点暴露出来。当然现在的营养液浓度是1/2，我不想给它太多的刺激，营养只要足够它继续生根发芽就好。我的小黄瓜，把你们放在生长灯之下，希望你们能快快长大吧。请持续关注我的频道，一起见证生命的奇迹。再见。